国内昨天的疫情首日破20000，死亡5例，个案数跟死亡数都创新高，今天再破20000，而且逼近30000，中重症的患者人数也创下了新高，是77例。那同期呢，大家注意到5人病逝当中有一个年轻女子，她才20多岁，没有慢性病史，而且已经打过了3剂新冠疫苗，死因呢是新冠肺炎合并败血症休克跟多重器官衰竭。现在呢，大家人心惶惶，为了要扩大医疗量能，确诊者谁能送医院的规定再改变。指挥中心也呼吁大家赶快来帮忙建立群体防护力，最重要的就是要打疫苗。不过呢，大家深深患的儿童 BNT 疫苗要来了，那这一批虽然是实验用的，不过呢却已经出现了谣言，甚至呢传出说这个 BNT 的疫苗副作用足足9夜，那引发了好多人的恐慌。不过呢，其实专家就打脸了，说这根本就是断章取义，甚至呢不少的专家怀疑说这是不是有系统性的谣言攻击。其实之前呢，莫德那也被人家讲问题 BNT 来你就来质疑 BNT， 再来去年你也说是图利口罩，口罩有问题，那这一次是不是又是一场认知作战？而快筛实名制每一季的快筛试剂售价100块，不过国民党却说其他国家的快筛试剂比较便宜，抨击政府发国难财，还说根本是把人民当快筛盘子。不过呢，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昨天就公布了经济部的驻外单位搜集的结果，同样的罗氏或是雅培的快筛试剂，其他国家明明就卖更贵，甚至呢行政院长经济部相关的单位已经发了至少3-4次的讯息来打脸，这是一个假消息。消息了，我们也来询问第一线的药师，药师也告诉我们真正的想法，甚至他们说卖100块太便宜了。其实国家呢正在努力的，希望能够提供给需要的民众这个平时优惠的这个所谓的快筛试剂。那尤其呢，很多人说已经买不到了，那就要赶快的启动第二轮的快筛。目前时间点已经确定是5月15号。不过呢，现在却传出在基隆，据说有人在买快筛囤货，而且呢是提高价格转卖图利，大赚灾难财。不过这个疫情升温也烧进了警戒，警政署长陈嘉青今天快筛阳性，那其实全台湾累积了将近700名的原警确诊，新北警方就占了比例的35%，但是呢现在却传出有内部的干部对话，据说新北市的汐止分局长被爆料说有人呢这个同仁身体不适想要快筛，不过呢他却发文，他就告诉大家切勿刻意的过度仰赖快筛。那什么意思呢？难不成是要基层不要去筛吗？我们现在带您继续追踪独家新闻。不过现在也有人呢被炮轰隐匿，那就是在台南一个乐队指挥，他呢家人确诊了，不过呢他刚好要进行这个慈善的演出，他在演出的2天之后筛阳，不过呢在演出前他是有快筛阴的，后来才阴转阳。那现在呢同台的这些团员还有当天的观众就非常的心慌，甚至质疑指挥是不是刻意知情不报。不过本土疫情升温，在野人士认为指挥官陈时中应该下台负责。被问到这个问题，我们来看看陈时中的反应。他沉默了7秒之后讲了一句话。不过呢，其实陈时中今天要告诉大家的是，在居隔跟居检期间，如果快筛阳性的话，那目前呢也已经有了最新的处置，正已经在专家的会议当中。我们带你来看今天的最新发展。那我们来关注2022年的年底选战，现在布局的屏东国民党产生人选了。国民党的中常会今天征召苏清泉来挑战屏东县长，要对战立委周春敏。那这已经是苏清泉第3度代表蓝营征战艰困选区，过去2度他跟潘孟安交手都落败，这一次呢苏清泉说这是他生涯的最大考验，最后一战。而且呢其实周春敏有跨越蓝绿的支持，这一仗真的不好打。不过要让民意归队，这是所有人的难题。我们来看到台中的选区，台中市议员钟永红来拼连任，那他在党内初选没有现任优势，要跟新人一起 PK， 所以呢他也出招了，甚至搭上了星际大战的风潮。国际的焦点依然是聚焦在俄乌之战，现在已经打到了第3个月，但是呢马利波的亚速钢铁厂俄罗斯久攻不下，现在传出他们已经动用了重型炸弹，希望能够炸穿地下通道。不过呢现在看起来俄罗斯为了他们5月9号的胜利日
已经做了许多准备，甚至蠢蠢欲动。俄罗斯能不能撑到这么久以后呢？事实上，现在我们听到的是乌克兰他们节节的取回了他们之前被占领的地方，包括了过去曾经被俄罗斯占领的蛇岛。那现在传出了大反攻，岛上有许多俄罗斯的据点，还有坦克车，甚至是通讯设备都被摧毁了。那现在呢，包括了当时啊奋勇抵抗的蛇岛军队的士兵，他们呢也被换服换回家了。不过他们曝光被虐待的过程。两年多的疫情，很多人以为自己找到了线上打工，没想到落入诈骗集团的陷阱。不知道你有没有听过一个叫做 JOOM 的平台，那号称说是俄罗斯的电商平台，跨境电商。那他们要求说啊，如果呢你可以交一笔入会费，大概5000块台币，你就可以参加他们的点击，然后之后可以帮忙触及率，然后来算他们的这个分红分润的这个机制。那他们说点单就可以回本哦，投资的门槛很低，所以呢好多的大学生都被骗了。那现在呢传出两年来至少骗了8亿多元，那投资的人是血本无归。疫情期间特别多这种你在家里动动手指就能赚钱这种号称了，不过我们真的要提醒大家，里面诈骗很多，现在带你分辨。而在高雄呢，有民众的爱车停在路边的停车格被野狗帮给咬成这个样子，钣金都受损了。那现在我们就要教你啊，有哪一些地方是危险地带，最好不要停。而现在竟然有人买快筛酿成了暴力事件。原来呢，这名男子啊，他想要买快筛，抽了号码牌之后过号，他没有到，结果他说我有抽号码牌，你就应该把这个快筛试剂留给我啊。没想到他竟然因此对药师呛虾，甚至还摔东西，现在被找到了，移送法办。还有不孝业者发不义的疫情财，那台中有不孝的业者被查获，他们做了非法的次指尖血快筛试剂，而且放上网卖，那不知情的民众就被骗了。桃园也起出了有代工厂代工快筛试剂，但是仿冒贴标，一样流入市面。而在桃园，政治的焦点则是国民党的台北市议员罗志强，他现在啊，不但呢是在桃园买房了，还直接从台北迁户籍到桃园，看起来想要宣示他想要选桃园市长的决心。不过有人就疑问了，那这样子，你台北市议员还能当吗？另外呢，在疫情之后呢，首度有一个访团从日本来，这个是日本的自民党青年局长率团访问台湾。那其实呢，这是一个非常特别也重要的单位，台北支局的产经新闻的支局长石柏明夫就分析，这个自民党的青年局向来有日本的首相杨澜之称，那产生出很多的前首相，甚至包括了现在的首相岸田文雄都曾经担任过青年局长，而且呢大部分从这边出去的都是青台派。而现在呢，我国重视国防，海空飞弹的量产计划也提前了。那现在呢，中科院他们非常罕见的有密集的飞弹试射，而且呢是过去比较少见的大批次的量产飞弹多弹种的飞弹测试。有可能会牵动菲律宾对台策略的菲律宾大选即将在9号登场。那目前呢，是由独裁总统马可仕的独子，还有杜特地的女儿，他们两个是以民调超过50%的支持度领先的。如果他们都顺利当选的话，那就延续了菲律宾的家族政治了。不过呢，其实哦，大家就在想了，菲律宾人怎么这么喜欢强人政治，甚至民粹的风气盛行呢？现在带您揭秘。好，再来我们关注这个防疫期间，如果你有保防疫险的话，你会特别关注我们这则新闻。因为呢，现在啊，你如果拿到这个确诊证明或是居家隔离通知书，作业期可能会因为这个行政塞车拉长。那有些人就担心说，我会不会因此赔不到呢？产险工会就告诉大家两点说明了。其实最主要呢，就是被保险人从确诊跟居家隔离的当天算起，有2年的契约请求权。那这2年其实你就可以等待你的文件补齐了，权益不受影响。今年的
本土个案确诊逼近30,000例，那里面出现了一名20多岁的女子死亡。那她是接种过3剂的疫苗，不过呢病程非常的快，6天就病没。现在呢为了要扩大医疗的应变量能，所以呢确诊者谁能送医院的规定再变，除了中重症的患者一律收治医院之外，其余像是无症状或是轻症的成人确诊者，要到80岁以上或者是怀孕36周才会送医院。那其实也不是说一定规定80岁以上就一定要送医院，那如果你觉得在家里是比较方便的话，也可以选择留在家。那为了要来保存医疗的应变量能，所以呢其实我们听到很多的前线的大医院，他们都说我们真的已经快要受不了了， PCR 的量能我们快 hold 不住了。那现在呢蛮多的基层诊所他们站出来了，他们说希望能够加入团队提供 PCR 的采检服务，包括了医师工会、全联会还有耳鼻喉科学会，他们都非常积极响应。现在呢据说已经有300家以上的响应了，那非常的感人，因为他们说就算要多花钱去扩充设备也没有关系，因为当医生就是要救人救国家，现在当然要站出来。而现在为了要来扩充我们的医疗量能哦，确实包括了口服药，现在呢也下放到各大医院还有县市的核心药局了，周四起就会开始配送。那搭配医生的视讯问诊可以送药到家，也希望说诊疗能够更加及时。那现在呢为了要让儿童打疫苗，那所以呢儿童的 BNT 疫苗已经抵达台湾作为检测实验用了，但是呢好不容易等到了 BNT 疫苗却出现了谣言假消息，网络上出现了说这个 BNT 的疫苗副作用1200多种，里面还含蛇毒呢。那对此指挥中心跟专家都跳出来打脸驳斥，绝对不要相信了。